假头20几年吧，治疗20几年的槟榔。大概6年多前吧，它只是一个小点，刚开始只是一个小点，我根本没那个概念，这是什么口腔癌之类的东西。所以说，等知道以后，看到很多人开刀以后，整个面部会改变，所以说有拖了一点时间，延误了一点治疗。那后来是接到丁先生介绍，那认识了吴志峰吴医师，他就是帮我后面就用动脉处理了，就是这样，就现在这个样子。对啊。之前有看过别人做这种口腔癌，会不会有就是这样子？因为我有朋友他也是做过，他是整个开刀以后就整个变形呗。对啊，那我是看到那个丁先生他做得非常好，那我找我妹妹去打电话给丁先生，丁先生就介绍吴志峰医师，就是这样子来的。对，大概治疗多久了？5年，快6年了吧？应该快6年的时间了吧？到今天快6年的时间了吧？对。刚开始那个时候他应该是抗癌药物嘛，会有点掉头发，那一阵子就好了，一直到现在就维持蛮好的。这里也有用那个方形的那个。有啊。他跟我们比一下位置，让我们看一下。就在这个地方呗。在这个地方。它这个圆球呗。现在摸起来还是有凸凸的地方。那这个球还在啊。就是那个球。对，这个球还在，这个球还没拿出来。就这个地方。对。这个地方没，就一个圆球呗。这个球的话哈，吴医师说过一阵子要拿掉，对，安排时间拿掉，大概都完全可以了，就可以拿掉了，对。那药的话是从这边打，对。没有了吧？对，基本上都没有了，我是觉得吃槟榔这种东西的话哦。很多人是把它跟口腔癌是连接在一起的，对，是有。那建议是尽量可能的话就不吃呗，对，应该是这样啊。刚开始治疗在一两个月以后就一切都正常了，对，1、2个月以后就一切正常了，对。我是从事那个寺庙工作的，做那个寺庙雕刻的，对。这是迄种录影了。来，1、2、3。动脉化疗站。就由吴医师来跟大家做这样的一个报告，希望借由这样的一个病例的一个报告知识的传递呢，能够让民众知道就算是在很末期的时候，我们还可以是尽量来帮这个病人来解决这样的一个问题。那第二个是冬天大家常会看到的新闻，天气阴冷的中风就增加了包括最近我爸爸也是中风了当然当这家属今天就不是一个医师了，也是一个家属的，也是一个病人家属那来看待这样的一个因为中风以后所造成的一些身体上的一个不方便其中当然最重要的就是这个吞咽上的一个困难因为这个民以食为天不能吃东西这种很麻烦的吞咽上常常这个杂掉你知道常常杂掉或是吞咽上困难的话，容易造成吸入性肺炎等等的一些毛病，并发症就会更加严重。那么，所以我们今天特别邀请到我们复健科这个欧明正医师跟我们那个黄医师呢还有陈天武医师呢，先来跟各位报告有关于这个中风病人，他如果影响到他的吞咽的功能的时候，我们怎么样来帮他做复健，来处理这个一个人最重要的一个问题，
如何把食物呢能够照我们的意愿把它吞到我希望它进去的地方，就是食道，而不是这个气管。那等一下我们就请这科的2位医师来跟大家做一个报告。我们现在请吴医师。副院长，还有各位陈教授，还有林主任，还有各位记者先生、大家好。那今天我们要报告的话，就是我们来跟大家分享的是我们这几年来我们利用那个动脉化学、灌注化学疗法来治疗一个侵犯到嘴角的口腔癌、晚期口腔癌，那获得不错的效果，甚至有些部分的 case 它可以完全绝愈，得到那个使它的肿瘤给切除，可以保留它的外观，还有它的嘴巴的功能都可以。这个是个案1丁先生，他是59岁，他一来我们医院的话，他是一个晚期的那个左侧已经侵犯到这个嘴角了这个口腔癌，大小大概到3公分左右那主要来我们这边求诊的话，是因为他看到一些开完刀之后，如果再做一个重建手术，会影响他的外观，甚至会造成一些功能障碍，所以他延迟了他的那个治疗。那我们施予动脉化学疗法之后，大概2个半月之后，肿瘤就完全消失了。到现在已经快8年了这个都没有复发的现象，而且外观可以保持的良好，而且它在咀嚼功能、嘴巴的功能化还可以保存生活品质相当不错。第2个案例的话是叶先生50岁，他还是一个嘴角的口腔癌，晚期口腔癌，这个更大了，大概有6到7公分左右。那这个先生是因为跟丁先生是一个手势，他是看到丁先生之前的肿瘤，接受了化学治疗之后，动脉化疗之后完全消失，所以他有那个信心，决定来我们这一科接受治疗。他的用意也是能够期待能够保留他的外观跟他的嘴巴的功能。那叶先生在给予这个动脉化疗之后，大概2个月之后，这个消失的速度比丁先生更快，2个月之后完全消失，到现在已经5年多了，都没有再有复发现象。那我们知道口腔癌在我们国人刚才副院长已经报告过，在我们国人的话是在中年男性是一个常见的癌症，它是在癌症排名的话是第4位。知道台湾每年大概有6000例的一个新增个案，但它的高发生率大家知道它是归于国人的那个酒食槟榔，还有喝酒、抽烟的习惯。那对早期的口腔癌的话，我们大概可以用单一的治疗方式，像开刀或者放射线治疗，它可能会达到可能相同的一个效果。但是大多数的口腔癌患者在诊断的时候，它是属于比较晚期的。那如果这个肿瘤在侵犯到这个嘴角地方的话，它的治疗就更具有复杂性。即使目前有很多的治疗可以选择手术切除还是我们治疗口腔癌的主要的方式，但因为手术往往就会造成我们颜面外观的改变，那可能会造成饮食、语言功能的障碍。此外，病人可能会因为手术重建完之后，颜面的改变之后，可能会造成他的社会心理层面一些问题。那我们对于这个侵犯到嘴角的口腔癌的话，在口角切除后，我们认为是很难用重建方式可以来恢复原来的面貌，还有它的功能。所以，针对这一类的患者，针对晚期侵犯嘴角的口腔癌的话，每隔这几年的话，就是利用动脉化学疗法来作为优先的治疗方式。那我们的期待就是能不能让那个患者的外观保持下来，还有他的嘴巴功能，就是能够保持下来。那我们的动脉化疗它有什么优点呢？动脉化疗的话是经过导管直接灌注到肿瘤区，所以它可以增加我们癌组织局部的抗癌药浓度，
那减轻全身的药物浓度、药物的分布，所以它可以增加治疗的效果，还有降低全身的副作用。而且口腔癌的特性，它是在口腔局部发生肿块，那可能会合并颈部的淋巴转移，但是它很少会发生远端的转移。这种长时间在局部发生的肿瘤，它是最适合做这个动脉化疗。在2003 1月到0812月这段期间，我们总共有回顾了总共有21位有侵犯到嘴角这个缓期口腔癌来接受这个动脉化疗，其中包括有19位男性，2位女性，那年龄大概是在39到75岁之间。那我们分析这个治疗的效果，这是我们放置导管之后，我们会借这个染色剂来打进动脉里面来看这个它的分布，看我们的肿瘤是不是可以完全覆盖住。那结果的话，就是在治疗之后，大概约在3个月之后，大概有13位病人可以完全消失，有7位病人部分的消失那整体的有效率大概有95%。那平均在追踪4年之后，所有病患3年到5年的存活率有71跟64%。对于完全消失的患者，他的3年跟5年的存活率，它更高达92跟80%。那显示这种治疗对晚期侵犯嘴角的口腔癌，它可以达到跟手术相当的存活率跟局部控制。那最重要的是，那些接受这种治疗之后达到肿瘤完全消失的病患，它具有保存它的外观还有嘴巴功能的优点。所以我们认为，这种动脉化疗在处理嘴角口腔癌这个病患的话，我们可以尝试作为一个优先的推荐方式。那这一张的话，我们就是对晚期口腔癌，甚至有些部分早期口腔癌不愿意接受手术的话，也可以接受这种动脉化疗来。它流程的话，就是接受了2到3个月的化学治疗之后，我们再来做一个评估。那如果完全消失的话，我们继续追踪治疗，观察2年以上。如果这段期间有复发的话，那我们一定要接受手术，再根据手术的结果来看是要再加做放射线治疗。那如果没有复发的话，它可能走的这条路可能就是完全好了。那如果治疗之后没有完全消失的患者，或者是无效的患者，那你就要评估它是属于可切除的。那如果可切除的话，就建议他做手术，然后再根据结果来做，是不是要加做放射线治疗？如果不可切除的话，那只做一个控制的效果。那我们就持续化学治疗，然后再加放射线治疗。那我们的愿景，我们知道口腔癌在我们经过动脉化疗的话，大概统计上大概有10到20%可以完全消失。那其中的话，更有部分的患者，他是可以避免切除就可以达到痊愈。就是我们像我们刚才提到的那2位患者那我们知道每个人的基因组成不太一样他的治疗结果相同的治疗结果可能也不太一样。那我们如果可以事先找出影响因子来筛选出那些可痊愈而避免切除的患者的话，那我们对那些患者既可以达到跟手术相当的存活时间，又可以保留患者的外观跟他的功能的生活品质。谢谢。健科来报告脑中风后无法吞咽怎么办？简介一下目前科现在在做的那个吞咽障碍的一些评估跟治疗。那各位也许会觉得吞咽这个事情再简单不过，对不对？把东西送进嘴巴里面嚼一嚼，吞进去，就这么简单。但是人总是这样，在没有失去的时候，不觉得它的困难跟宝贵。根据统计其实在台湾老年人65岁以上的老年人，大概有10%有吞咽的障碍。那住院的病人大概是1/4。到了安养院，就是养护中心这个地方，需要用鼻胃管进食的，甚至统计下来高达1/3的比率。所以其实吞咽障碍还是蛮常见的。那我们今天以脑中风为
例子哈，对各位几乎没有变过。脑中风是台湾10大死亡原因的第3名。那它的流行病学来说，它中风的盛行率大概是6%，意思说对台湾人口来说，大概10几万人以上是脑中风的病人。那中风的急性期大概有20%到40%的病人会有吞咽功能的异常。到了恢复期，也就是出院后半年以后，大概也还有10%的病人意识流显示的那些吞咽的障碍。吞咽障碍呢会影响病人的生活品质跟增加照顾者的负担。所以在说明吞咽障碍之前，我先跟各位简单的报告一下正常的吞咽动作，它包括4个阶段。第一个是口腔准备期。各位可以看到这个口腔准备期，它包括舌头、嘴唇、牙齿、舌头跟软腭这些一些共同的协调的动作，来阻绝磨碎这些食物形成食团，然后推下去。那这些食团，送到口腔后面以后，就是口腔期，舌头会将食团向后面推送到这个后面的这个位置，接触到这个软腭的地方，就会产生吞咽的反射，进入咽喉期，这是第3个阶段。吞咽反射引起后，将食团推进食道之中。只要这个在进入食道期之后，这个食团通过食道经过食道的中间这里开始就进入规律，这个食物就一路直达到胃里面，我们再也没办法控制它了。这是正常吞咽的4个阶段。那如果吞咽有困难的话，吞咽如果有困难，就会产生一些像食物残留的一些症状。那食物残留的话，一般它残留的位置可能放在这里，可能食物可能残留在嘴巴里面，可能会在前面这个鼻沟里面，或者是两边的这个气泡膜。待会再谈到评估的时候，我会再跟各位稍微秀一下，或者在咽喉壁的地方，食物就残留在嘴巴跟这个咽喉的附近这个地方。第二个是渗透，渗透的话，意思就是说食物经由不恰当的管道，应该从食道进来，它就进入在这个咽喉部的这个地方，气道的上面。那吸入的意思就是说，或许是东西更多，有吞咽障碍更厉害，这个食物进一步的通过声带这种气管会掉，甚至会掉到肺部里面产生吸入性的肺炎。所以在观察出来的症状，临床上的症状里面包括它的食物一直留在口腔里面，所以它会不断的阻绝吞不下去，吞咽反射有困难，所以它食物就一直留在口腔里面，或者吞了以后食物的位置不对，会产生呛咳、咳嗽，那可能它吞好几次才吞得下去，嘴巴里面还是留有很多的食物，或者在另外流口水也是一个很常见的情形。那吞之后，不管是水或者食物，如果一直留在咽喉那个地方，它在呼吸的时候就好像在冒泡泡一样，会产生呼噜呼噜的声音。还有它的不明原因的发烧，这个时候可能已经有产生吸入性的肺炎，或者它呼吸已经有困难，有呼吸窘迫的现象。那要正确的治疗，或者要有效的治疗吞咽的障碍，我们就需要正确的评估。那一般来说，我们评估最常见的分成这3个部分，一个是临床的评估，第二个是荧光吞咽摄影检查，第3个是光纤内视镜的检查。以下稍微说明一下。那临床评估的比较简单，是从病史或仔细观察病患他吞咽的情形或进食的情形、咳嗽的力量，或者他的一些触摸或视诊来看他口腔的构造跟动作，了解他还有吞咽的食物种类困难，吞咽困难的那个食物的种类是哪一种？比如说是喝水会呛到，还是硬的食物吞不下去，类似这样的情况，到现在完全评估。所以我们的吞咽测试里面有分成简单的常见的3个步骤。第一个是吞水的测试，我们请病人连续喝3口到6口以上的水，然后请病人咳嗽或说话，看看他那个水是产生在咽喉里没有听进去。再是头部位，可以用触摸的方式、看诊的方式，或者用喉镜的方式来看这个喉咙在吞咽的时候活动的速度或者位数对不对。再来，如果这个病人可能怀疑有吸入性肺炎的话，我们就去测一下他的血氧浓度，看看是不是有呼吸上面的问题。第2个部分，我们最常用的是吞咽荧光检查，就是所谓的荧光吞咽摄影。那这是看的装置，我们可以看到一个 X 光机，然后呢，病人吃下或喝下含有显影剂的食物或水，然后来观察，拍录下来观察病人整个吞咽的情况，是目前认为最标准的检查方式。
我们来看一下正常的那个吞咽摄影的吞咽情形。这是实际上的吞咽摄影的那个哦，各位看到它显影剂在这个 video 里面是看起来是黑色的，然后它现在在咀嚼的动作，那食管就顺着食道下来，食道在气管的后面，前面是气管，后面就食道，可以看到食道哦，东西由食道下来。然后等一下，请病人喝一口水哦，那分量比较多，看起来更清楚。各位可以看到，它一路吞下去到食道里面，完全没有残存的情况。OK， 所以这是一个正常的吞咽动作。那同样的，我们也秀一下怎么样的情况它是异常。吞咽障碍的病人，他的荧光摄影是什么样子？可以看到嘴巴里面留了很多很多的食物，对吧？然后他一吞下来的时候，即使有很多荧光剂还显影在这个地方。没有完全吞下去，这个对照刚刚那个正常的吞咽摄影就比较清楚。我们在这个检查可以看到什么样的情况。那第三种评估的话，就是吞咽那个光纤内视镜的检查，我们使用一般的就是内视镜，然后从鼻腔或口腔放进去，可以看到这是喉咙的情形。现在看到这两片是声带，这是胃软骨，所以食物残存在胃软骨前面跟后面这个隐窝里面，这个我刚刚说过，食物是残存的在那个咽喉的位置，所以这些都是临床上最常见的一些评估方式，包括问诊、包括摄影跟包括内视镜的检查。所以刚刚说过，正常的、详细的检查、正确的检查，才能做正确的判断跟治疗。那常见的治疗方式，第一个部分是调治性的治疗。调治性治疗，第一个是非口腔进食方式，如果真的不得已病人必须要补充营养，或者是真的无法由口腔来进食的时候，还是必须使用鼻胃管或者胃造瘘。胃造瘘的话，就是直接在胃上打一个洞。如果这个病人可能判断他长期无法口进食，就需要用胃造瘘。那所以这两种方式，这个非口腔进食的方式，让食物不用经过口腔吞咽的方式来做治疗。第二个，如果这个病人需要训练，可以经由口腔进食的方式，就进入这个功能性的治疗这个部分。那功能性治疗，我们可以看从运动治疗、吞咽反射的一些刺激，还有一些咽喉的运动跟功能性电刺激的治疗。等一下简单的介绍一下哦。所以吞咽困难的治疗里面，第一个包括我们先改变它食物的质地，然后用运动的治疗方式啊，还有代偿性的技巧，还有电刺激的治疗。食物质地改变来说，比如说喝水，大部分的病人在训练到一个程度后，喝水还是有困难，所以我们给他水分的那种方式，比如说我们给他的水分质地较稀的，就是它比较不会残留在他的咽喉。如果这个病人很容易呛到，我们可能会比较质地稍微浓一点的，这个吞咽是有困难的病人，他比较能吞得下去。吃东西的话，就根据病人是咀嚼困难的时候，动作不良，还是他吞咽反射的问题，去调整食物的质地，就是食物质地的改变。几个简单的运动，用图来跟各位说明一下，挺快的哈。就是第一个，上面那个是唇部的运动，就这个运动可以看到，就流口水，很多病人流口水是因为他嘴巴闭不起来。那所以我们训练了唇部的那个闭嘴的运动，可以减少病人流口水的机会。这个是脸颊的运动跟咀嚼肌的运动，这些东西可以看到，依据我们需要的内容去训练这个病人那些嘴巴的活动。这个叫做沙克运动，就让病人躺着，肩膀不要抬起来，然后把头部抬起来，可以看他自己的脚趾为止。这个动作，他在训练他上腹部的一些开口，还有喉骨以上的一些肌肉的一些运动跟训练。这个底下几张slide是那个常性技巧的一些处理方式，比如说这个病人他常常会因为会呛咳，那请病人在吃东西要吞的时候闭住呼吸，然后把那个头往前低头下来，可以让肺软骨这边可以盖得低一点，不要让食物进入气管从食道下来。这是一个常的姿势。那中风的病人都知道，中风会半身不遂，有一边颈一边弱。那弱的那边就是说肌肉力量比较不好的那一边，不管是手跟脚，都一手一脚，对不对？那喉咙也会有弱的一边强的一边，所以我们在吃东西要吞的时候，会请病人他的头转向坏的没有力的那一边，然后倾向有力的这一边，让食物直接从好的这一边掉下来。这个是另外一个补偿性的技巧。那
那这些调查性的技巧，林林总总这么多了，那不详细介绍。那这个是第3种是，那另外一种电流刺激的吞咽治疗法，这上次以前有 demo 过哦。那各位可以看到这个，我们使用一些电刺激的电极放在它的喉咙，那这个位置贴法有好几种，这是我们的需要。其实我们在做吞咽训练，简单的讲，没有力量的地方，我们训练力量。肌张力太强的地方，我们想办法用其他的方式让它放松。所以这个电刺激现在目前，我们刚也应用比较多，就是用电刺激的方式来做治疗。Okay. 那不管怎么样，我们在病人最终的目的就是要吃东西，因为吃东西其实是一种享受，生活品质在这里。你的什么东西你的营养都不进入嘴巴的话，其实你的人生是黑白的，对吧？尤其台湾是美食王国，所以出B2版第一个条件是必须要能够安全进食啊，足够的营养跟热量。再来就是常常会呛到的病人水分不够，所以我们要可以让病人补充足够的水。另外就是经由嘴巴来吃药，并不是每一种药都可以磨粉，有些药是不可以磨粉哦，所以不能磨粉的药，一颗药丸这个病人能不能配水吞下去，这是移除B2版的另外一个条件，要不然他吃药就会有困难。那在我们高一的话，99年到100年，那1年之间，1年多之间，我们统计过病房，妇产科的病房，中风的病人有鼻胃管的病人数大概59位，将近60位。移除鼻胃管就是离开妇产科之后，移除鼻胃管的比例大概有1/3左右，1/3多一点。所以其实还有很多的训练的空间。那吞咽治疗的计划，我们目前团队工作，就医师、物理治疗治疗师，跟其他人一起，甚至包括家属一起来参与。因为光是经由语言治疗师或吞咽治疗师的那个治疗时间其实是很短，病人真正吃饭的时间也不在治疗的时间那个时候，所以事实上需要一个团队的合作，包括家属一起来参与这个治疗计划，比较容易成功。为什么家属要参加？家属才是真正喂食的人。另外一个就是食物的准备跟选择也是由他们来参加，然后监督病人在做训练或者监督病人吞咽也是家属，所以一定要有家属配合跟参加，这个治疗计划才会成功。OK， 我们随着科学跟医学的进步，你要现在提出来。怎么样？那个口腔癌它只发生在嘴角吗？还是里面也有？口腔癌的话，我们整个口腔的构造地方都有可能发生的，不是嘴角。嘴角可能就是原发在假膜癌或者是唇癌侵犯到嘴角。哦。刚才已经提到过了，这个口腔癌它的特性是它是就是局部或者是淋巴很少转移，所以所有的口腔7个部位、8个部位，它都适合做这种治疗，任何部位。还有没有关于这2科的共同的问题？还是大家要私底下问？